被号称美国版的老头乐来了。这是这么一小坨，售价 1.8 万美元，正面看起来就是一台实打实的车，而其他角度看，该车就像是身体只剩骨头的鲶鱼头，全车长3米，宽度只有 1.4 米。对比宏光 Mini， 两台车的尺寸几乎不相上下，而这台车就输在内部只有一个座位。会不会是考虑到外国人体型较大的原因，才没有设置两座？动力方面采用的是一个56马力的电机，电池容量为 17.3 度，车重1400斤，0-100加速的用时在10秒上下浮动，会因为司机重量有所影响。最高速度实测133公里。来到车内，遮光板上注明了该车没有气囊，没有 ABS， 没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没有经过碰撞测试。如果说这台车不注重安全，但它的车身却是用凯夫拉纤维跟铝复合材料制成的，据说安全性极高。对比宏光 Mini， 两台车可以说各有优势。